彭于晏追了他七年，他说我判了命的努力就是为了能娶到奶，结局哭了。娱乐圈的当红炸子鸡彭于晏是当今娱乐圈屈指可数的钻石王老五，出道至今绯闻无几，电影作品一部接一部的把他送往影帝的霸主地位。可是34岁的彭 GG 的个人问题也是一直让粉丝们操碎了心。其实彭 GG 心里一直住着一个人，她是他的女神，她那么的完美，他曾经仰望住她，崇拜住她。所以他判了命的努力和奋斗，就是为了有一天自己有足够强壮的肩膀为他撑起一片天空，一个港湾让他幸福的依靠。他是舒淇，2009年彭 GG 与前经纪公司闹合约纠纷，陷入事业低谷时没有任何戏可以拍，也没有稳定的收入，于是他就跟入好友余文乐去泰国拜见白龙王。在拜见白龙王的时候，他只是一直默默地跟在舒淇的身后，犹如初见女神后的情窦初开的小男生一样，让战战兢兢。2010年他拍摄人生第一支 MV 非爱不可，邀请舒淇任女主角，舒淇答应了，他说这是我有生以来最好的生日礼物。 MV 拍摄结束之后，媒体就拍摄到舒淇和彭 GG 夜店约会，彭妈妈更是鼓励儿子与舒淇深度交往。有了老娘的认可支持，如的尚方宝剑一般开始了追求女生的日子。2012年他面对女生的玩笑说出了不许你胡说的含泪回复，妥妥的一个情窦初开的敏感玻璃少男心。每年舒淇的生日他都会第一时间送上祝福。七年来从无间断，在2013年的生日祝福写道，生日快乐琪琪女神，你希望世界快乐，你是永远为朋友祝想的快乐天使，也谢谢琪琪妈妈把你带到这个地球，你是最亮的星星。看这口气，难道彭 GG 早在2013年就拜会过了岳母大人？舒淇非常喜欢可爱的东西，比如 Hello Kitty。 于是彭 GG 不但经常会买各种 Hello Kitty 的礼物送给舒淇，更不吝恶搞自己博得女神一笑。2015年的深夜，他就把自己拍戏时的胡渣形象恶搞成了硬汉 Kitty， 不知女神看了之后是否笑得前仰后合。接下来只要有机会碰到女神，两个白羊座就开始了各种鬼马的合影，两人的默契和甜蜜透出照片散发出来。2015年梦想成真，两人共同拍摄《胜者为王》，终于光明磊落堂堂正正地抱起了等待了多年的女神。我让自己变得更好，就是为了有一天能够为你遮风挡雨。他在接受记者采访时说，怎样搞定女神，就是做她喜欢的事情，带她吃她喜欢吃的东西，他喜欢猫就买了送他。
在出席电影的发布会上，两个人甜蜜的就像在办婚礼发布会上。仔细观察彭 GG 的肢体动作和阿贝的小眼神，仿佛在说，只要你开心，一切交给我吧。发布会结束后，他在脸书上发了一张两个人一起嘟嘴的照片，写道，为了找到对的你，我选择都住嘴等你。被问到是否介意和比自己大的女人交往，彭大帅哥笑称，只要不要比我外婆大就好。舒淇也巧妙回应，别比我儿子小就好。两人一搭一唱，默契绝佳，更让姐弟恋传闻更加甚嚣尘上，在脸书疑似隔空表白，让不少粉丝看到后全吓了一大跳，有人崩溃心碎，也有人大方祝福偶像快点公开在一起拉你们。如今舒淇已婚，老公却不是她，真的只能叹息了。